搞什么？那么多要求，居然连我这个面霸都搞不定。对呀，我就是招个创意员嘛，又不是选美。切，穿成这样来做炮灰啊！达成。16。对不起，我要去16层。你是来面试的吧？回家洗洗睡去，你没戏。哎，我说你一个推清洁车的男人，话怎么这么多？行不行试了才知道。 要干嘛？由我来面试你就行了。麻烦您16层，谢谢。叫什么名字？我见过的美女可多了，让我听听你叫什么，我就知道你有戏没戏。干嘛？怕受打击不敢告诉我？吕笑笑，双口吕，微笑的笑。怎么那么土啊？ 吕笑笑，怎么想的？如果我的名字能让你笑，那也挺好的。笑笑，两张嘴巴在笑。我告诉你，今天来面试美女可多了，但每一个都长得比你漂亮，也有气质，有素质。按照你的素质，最多也就凭你的视觉和细觉来判断我身上的细菌是不是严重超标。 无知者无畏，算了。那就以你今天的打扮来看呢，1，没品味；2，你完全不懂公关；3，我有脑子。你以为他们没大脑？我要投诉你擅自闯入女性专用电梯骚扰来宾。04086666，欢迎随时拨打。 如果你受到打击，需要人安慰的话，可以随时拨这个电话，请你喝咖啡。什么清洁工啊，还敢有名片？喝咖啡就不用了。不过我要投诉的时候是要看看你叫什么名字。卓源，琅琊公关公司。 清洁工。小姐您好，麻烦问一下，招聘在哪边呀？ 那边请，这边是的，谢谢啊。你们好，我是来面试的。对不起，面试已经结束了。那请问你们是？琅琊公关的人事部总监，创意部执行创意总监，这里最大的 boss。那你们就是主考官吧？这就好办了，主考在，考生也在。 你们啊，只需多花那么10几20分钟时间，很可能就会为琅琊公关招上一名创意天才。哎呀，对不起，我把简历落在清洁工的车上了，你们稍等我一下啊。哎，我来问你几个问题吧。那好吧，你们问吧。如果你是一个刚进入中国的海外品牌，你认为最核心的是什么？ 想到直接说出来吧。洞察目标人群。为什么？只有了解他们在想什么，才能说得精彩，不是吗？不同的人群有不同的爱好和生活习惯，
如果不了解目标人群的生活形态，就不能做出打动他们的广告创意和公关活动。那你认为公关界最成功的人是谁啊？艾薇里和他的公众应该被告知。你觉得公众应该被告知这理论在今天的公关界还能站得住脚吗？为什么不能？公众当然有知情权，而且他们应该知道真相。那这理论可以被永远坚持吗？要坚持这理念可不是件容易的事哦。你为什么想来琅琊公关的创意部工作？因为好奇，我听说琅琊公关个个都是创意天才，而且都是美女，所以就想来看一看。还有，对不起，你有相关的从业经验吗？我的本科和硕士都是公共关系专业的，而且我每年都拿1等奖学金，还有我的广告创意设计。我们要求从业经验2年以上。那你们为什么把这个给我？我想知道，我连简历都没投，你们为什么发给我面试通知书？你们是怎么知道我的？对不起，我们没有给任何人发过通知书，还有，我们根本就不认识你。我也想问你同样的问题，你连简历都没有投，我们怎么会给你发通知书呢？那你们再随便问点别的吧。面试结束了。看样子我得回去跟大家一起疯狂海投了。我倒想知道那个看不见的手还有什么办法把我弄进这里。哎，不过我得先去找那个臭屁清洁工算账。爱看就看吧，反正免费的。但如果要我请你喝咖啡，要等一下我在上班。琅琊公关怎么还没开除像你这样的清洁工？说什么？琅琊公关怎么还没开除像你这样的清洁工？你知道为什么你面试没通过吗？因为你一窍不通。还我简历，我把简历落你车上了。那简历呢？只要你跟我说声谢谢，我就让你这简历跑到人事部总监的桌上。你谁呀？你听好了，这么大的一个琅琊公关，从上到下大大小小10几个级别，只要官大一级，就压死人，随时叫你滚蛋。但你官小一级呢，就要低头做人。所以，不该走的道就别走，不该进的房间就别进，不该知道的事情就别知道。但只有我，卓大爷。是琅琊第一人，没有我到不了楼层，没有我进不了的房间，更加没有我不知道的秘密。连区域总经理 Frank 都不知道底下的人怎么叫他，但我知道。怎么叫他呀？空中小姐。因为只要一出事呢，他就会坐飞机闪人，飞到总部去找 CEO。怎么样？两个嘴巴笑。哎，
那你知道这是谁发给我的吗？上面不就写着人事部吗？可人事部的人说，他们没有发过通知书给任何人，只登过广告。好，我看。看这信的格式、口吻和纸张，是和人事部的一模一样。如果不是琅琊内部发给你的，那就上帝发给你的吧。连上帝都发面试通知给你了，还叹什么气啊？我在感叹这个上帝似乎无时不在，而且就在我背后。啊？这也是我走进琅琊最重要的原因。总有一只看不见的手在我的背后，一路推着我，把我推进琅琊。哎，我给你打个赌，我猜我一定能进琅琊公关，不管面试怎么样，我都能进来。上帝之手吗？大概吧。不过我觉得是人手。哎，算了，不说了。你干嘛？没有，我摸你啊，不，摸那是上帝之手。赌什么？啊？你不是说要和我卓大爷打赌吗？如果谁要输了，谁就在那个大堂里跳个舞。你蛮有意思的。Hey Jude, don't make it bad. Because it's on, I'll make it better. Remember to. 好，看够了吧？我要工作了。哎，帮个忙，我请你喝咖啡。带我去 Frank 的办公区好吗？哎，给点反应好不好？不准用手指着卓大爷。随便，爱帮不帮。16楼发现可疑反应，把画面全部切回16楼。啊，这里就是琅琊区域总经理 Frank 的办公区，他一个人就占了这一整层，只有最高管理层还有贵宾，当然还有我，卓大爷，才能够进来这里。除非你告诉我为什么一定要带你来这里，否则你休想进去一步。好，因为呢，我看到了这个图案。我在上大学的时候学的是城市规划设计，突然有一份奖学金从天而降，落到了我的面前。但奖学金的捐助者从来都没有露过面。我也因为这份奖学金转系学了公共关系。好像所有的好条件都是为我专门设置的。从那以后的每一个关口，都有一只手在我的背后，为我画了一条路。这路的尽头就是琅琊公关。每个月的28号都会有一封信寄来，里面是给我做参考用的时下公关界最新的创意案例。我去参加创意大奖赛，也总能一路过关斩将，出奇的顺利，而且可以轻易得到我完全没有想过的荣誉。
都觉得有人在窥视我，但我一回头，他就走了。我只看到过一个背影。回想起来，自从我上大学开始，那个背影和图案就像幽灵一样，总是纠缠着我。直到1个礼拜前，我在电视上看到一个专访节目，里面又出现了这个图案，我才知道这是琅琊公关区域总经理 Frank 办公区专有的。我在那个节目上还又看到了那个背影，我就是想知道到底是谁在背后安排了我的命运，为什么要这么做？那你有没有看我的背影啊？耶！别让嘴巴笑。你知道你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吗？你自我感觉太良好。你谁啊你？为什么人家一定要费那么大的劲把你领来这里呢？奇怪。张主，干什么呢？去，别人跑了！去！快！快看，有人在18层。你继续看着监控，如果这个人离开18层，立刻通知我。好的。站住！站住！哎，轻点，轻点。跑你快啊！干什么呢？我，你们请我来酒会上分辨的。那你跑脱衣服干什么去啊？这不就是我最喜欢的那个谁吗？你这样私自闯入公司，我可以举报你。小姐，您别投诉我。牛气的很。就是听说琅琊公司创意部美女如云，想过来开开眼界。把他带走问问。走。拜拜。你是哪个部门的？胸牌呢？我是来应聘的。应聘？面试已经结束了，你不应该在这里。好不容易来了，就到处逛逛。是你带他来到处显摆的吧？强烈的员工自豪感。行了行了，趁他们还没发现，带他走吧。小姐，需要我帮你按电梯吗？给好奇心一个机会。那我给你一个忠告：人不应该在错的时间、错的地点做错的事情。好奇心没有错，但是浪费时间。人不犯错就不可爱了嘛。好好，谢谢您啊。好，再见。身份核查过了，没有任何问题。你先出去吧。从下午4点开始，会有媒体到这边，5点左右明星也陆续到场。现在还有2个小时的时间，安保工作一定要做好。下午4点以后，任何没有请柬的人都不允许到10层以上。好的。喂，被破坏的现场清理干净了吗？立刻通知灯光、音响、舞美各个部门，把电源线路、设备、布景统统检查3遍。有任何纰漏，我找你们负责人审问。另外，通知音响师把今天发音的话筒通通改成耳麦式，换掉所有的麦克风。我20分钟以后上来检查细节。
朱莉。Sharon， 我每次看到你这样能干，就觉得没有你解决不了的事情。我每次看到你这样对我微笑，我才觉得没有我解决不了的事情。所以我相信这次你也能一如既往的攻破所有的难题的。怎么，想看我跳舞啊？还没分出胜负呢。放了强不死心啊！刚才赶你走的是创意部的创意总监 Sharon， 你连他都得罪了，还想进公司？不会吧？就在这儿跳？跳就跳。要拉我干嘛？人各就各位，今天晚上的活动绝对不能出任何纰漏。好，别看了，别看了啊！我们明天再看结果吧。但今天晚上呢，有一个机会可以让你见到 Frank， 还有公司所有重要的人物。真的？在哪儿啊？在云上面，带你去。啊？我没有爬上去。错，那是你，不是我。电梯里有监控，所以你不能搭电梯。我们在顶层楼梯有键盘，加油！
面有请青阳品牌中国区市场总监 Sabrina 小姐和琅琊公关中国区总裁欧总上台，有请。各位都知道，青阳品牌是其母公司进入中国市场10年以来的首个新品，所以可谓是千呼万唤始出来，但还是犹抱琵琶半遮面。就像是青阳品牌代表着美丽和智慧的 Sabrina 小姐一样。那下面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再次有请 Sabrina 小姐和欧总上台。又是你，保持现在的微笑，你前面全部都是媒体。小妹妹，你又在错误的时间、错误的地点做了错误的事情。人不犯错就不可爱了。跟我走。我们青阳千呼万唤始出来，是因为我们潜心于对中国消费者的了解。我们期望能够成为中国消费者心目中最值得信赖的产品。今天呢，是青阳和琅琊公关正式签约成为战略伙伴的日子，这也标志着青阳品牌已经加快了来到中国市场的脚步。马上离开，除非你有请柬。谢任总监，对不起啊。你来这里干嘛？赶紧走！我也不知道其他人跑哪去了，怎么就我一个？我们都说好，要把给来宾准备的这些礼品和资料放到前导台的。那我再去找找他们啊，不好意思啊。我不知道你是怎么得到这个请柬的，但是既然你来了，手上又有请柬，那祝你玩得愉快。错了吧？这不是你这种人玩的游戏。回去洗把脸，明天睡个觉起来，把这一切都忘了，然后到别的地方2个指标校去吧。偏不，我吕笑笑天生丽质，才貌双全。世界公主大爷，你就等着看我的连环好戏开场吧。我们一同见证青阳和琅琊这段美好的姻缘。那个自以为是的创意天才，怎么还在这里？不太清楚，可能有邀请函吧。下面，我们有请2位老总和我们共同见证青阳和琅琊的这段美好姻缘，有请。
又一个牺牲品。总是要有人来承担责任的嘛。拿回去做纪念吗？当然，在琅琊的日子还是很值得纪念。朱丽叶也有责任的。朱丽叶怎么会为下属承担责任呢？而且，她是一个不会让任何人找出毛病的女人。她的错误，当她的下属给她顶。不知道哪天，我的那块写着瑞的牌子也要翘下来。朱丽，请你给我解释一下，这到底怎么回事？我清楚地告诉你，这张照片现在正以病毒一样的速度在网络传播。2分钟以前，全球总裁给我打过电话，他说公司自1946年创立以来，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事情。他让我在2个小时之内，把这个事情的调查结果写成一个报告，当面跟他谈。我已经订好机票了。2个小时后飞北京述职，我建议你现在就可以打你的辞职信了。Frank， 你放心，我从坐上执行创意总监第1天就已经打好了辞职信，就放在我的抽屉里面。到现在已经整整3年了，要拿你随时都可以去拿。但我想在你去北京之前，想解决一下我们在这个紧要关头要处理的事情。我们现在同时面临了2个危机，第一是我们要替品牌负责，尽快替他们挽回形象；第二是我们自己琅琊的危机，我们在自己公司举办的活动上出现那么大的差错，使琅琊的形象也受了打击。换句话说，这次我们要替自己公关了。你说的我也知道，关键是解决办法。我已经通知了所有的总监，他们也在赶来的路上。行内灯全部都亮着了吗？下班啊？错，听听我卓大爷的观点吧。一个清洁工的观点。对，一个清洁工的观点。而深夜呢，如果你看到16层创意部所有的灯都亮着，就说明有大生意了，肯定很多人要笑，要发大红包了。如果你看到17层客户部的灯全部都亮着呢，就说明公司遇到一点小麻烦，肯定会听到很多人抱怨要扣钱了。但如果18层 Frank 的工作区的灯全部都亮着呢，那要说明出大事了，肯定很多人要拍屁股滚蛋了。只说明一件事情，所有人都要完蛋了。你也要完蛋了？担心我之前，先担心你自己吧，认输呗。公司还没完蛋呢。公司完蛋来找我。你要输了呢？来9层工作间找我。
烈，这个交给你了。Sharon， 你要负全责。我知道，我找Juliet。Juliet。对不起，喂。我也不想他走，他是很优秀的创意总监。是，现在只有上帝才能留住他。等等，我有东西要给你们看。我们要靠这个女孩救命了。对于今天发生的事情，我们一定要是说成我们刻意安排的，因为我在网上看过了，现在品牌的关注度大幅度上升，有很多知名论坛专门为它开设了讨论帖。对于一个新的品牌来说，绝对是公关界的奇迹。所以我们要做的是把舆论导向有利于我们的方向，就万事大吉了。为什么要靠这个女孩才能够引导舆论呢？那你们想要看看我们被记者拍下的狼狈表情？不了，谢谢。这就是我们要靠她救命的原因了。在所有人都惊慌失措的时候，只有她一个人对着镜头微笑。你不会是想要她？没错，取你而代之。Sharon，高层的调动还轮不到你啊。朱莉，听他把话说完。其实让这个女孩做执行创意总监，只是暂时之计。说穿了，她就是我们用来堵住媒体的枪口，让他们打出的是礼花，而不是子弹。我们要让所有人都相信，今天晚上发生的所有一切，都是我们最新的公关策略，而不是意外。那个女孩之所以笑得那么开心，是因为这一切都是她策划的。所以我们第一步需要找到那个女孩。我相信我们会开出她满意的条件。第二步，联系所有媒体，一早召开发布会，与此同时通知电视台直播发布会，并安排完善一期的专访。参加的人有青阳的姚总、Frank， 还有新一任的执行创意总监。另外就是要找到那个电工，告诉他保持沉默。这个我已经让助理去做了，所以应该没有问题。那怎样才能找到那个女孩呢？在我的印象里，她今天有来参加过应聘，所以人事部应该有她的资料。这应聘是我主持的，但是很遗憾，她没有留下任何个人资料，她也不是我们预先登记的应聘人员。我不会为了保住我的位子而故意撒这个谎。如果能够帮助公司解除困境，我没有任何意见。我知道了。知道刚才和你在一起的女孩的电话号码吗？什么意思啊？被他吃掉了。My God！ 吃掉了。只要你答应我的要求，这个办公室全部都是你的。从现在起，你就是狼牙公关的执行创意总监。除了这个，
还有其他的很多福利。你现在是 VIP。说具体点，我爱听。比如呢？车、酒店、公寓，上百万的年薪，你基本不用有个人消费，公司都会替你负担。还有其他福利，远远不止这些。等一下我会把合同拿给你，上面写得很清楚。真的，连我都羡慕。如果让我同学们都知道了，他们一定会吐血身亡的。不过，我有一个要求。当然，都是可以谈的。转过去，我想看看你们的背影。这个不是开玩笑的时候。我是认真的，就看看背影而已。不是他，也不是他，都不是那个背影。不是。好了，转过来吧。你们相信有上帝吗？相信。相信他把你送过来了。但是，我不同意你们的要求。你知道执行创意总监是什么职位吗？创意部是琅琊公关的灵魂，也是最核心的部门。执行创意总监就是这灵魂的灵魂。你掌管着所有像我这样的创意总监，和你平行的还有6个部门总监，而你是最重要的。做我们创意公关这一行，干一辈子，也未必能到达这个位置。你们等等啊。怎么样？受什么刺激了？我赢了。你赢了？那只手真的做到了，把我推进了琅琊公关。他们让我做执行创意总监 ，Frank、朱莉、Sherry。大堂上来了吧？喂，吹牛吧你！你这个执行创意总监可是只比我多大眼低那么一点点的高管。我还没刷牙呢。没事儿，我就问你，我去还是不去？去。明知道有个圈套，你还让我往里跳。这只手一路把我引到琅琊公关，他到底要干什么呢？这个问题你得问他。那我应该怎么办呢？再问你自己。我就听你的。好。你是不是神经紧张、精神错乱了？你连我是谁都没搞清楚，就把命交给我，那万一这邪乎的事情真的，那怎么办？或者把你内脏给挖出来，然后拿去卖呢？对不起，对不起啊，我想太多了，你根本不值得他们这样去做。我相信你。那万一我错了呢？人不犯错就不可爱啦。说得好。对，如果你走了，就永远不会知道上帝之手是谁，也永远没有办法进去 Frank 的工作去了。从现在起，
你要开始适应大公司的生活。你的英文名叫 Cherry。Cherry， 我知道，就是樱桃的意思，但我不是樱桃，我也不想做谁的樱桃。我来你们这儿是因为你们需要我。我没有英文名字，我叫李夏夏。好，进来吧。开始吧。明天上午8点之前必须把鞋送过来。这是你的助理 Lily。以后在工作上或生活上有任何需求，都可以向她提。谢谢，我不需要。不是为了你，是为了工作。你现在要操心的只有一件事，就是把这些资料在今天晚上之前全部背下来。我不明白，这跟明天的活动有什么关系啊？我和你一样，现在都很累，很困，所以请不要问任何问题了，因为时间不够。老师，可以开始。不要随便上一个清洁工的床。我就在你这儿歇会儿，这样我就跟你更熟。哎，你这个人真有点二。你现在创意总监，就比我小这么一点点，你老是来工作间，真的是有失身份。所以说呢，我觉得你应该要就上。哎，就上，醒醒啊，起来，起来，起来了。醒了。潇潇，起来了。起来没？要不要醒？几点了？6点了。昨天晚上你没对我做什么吧？昨天晚上。
我教你个秘籍，那些记者都是老江湖了，所以你要记住，无论他们问出多刁钻的问题，你都只有4个字：公关策略。无论你心里想的是什么，都要保持微笑，就像这张照片一样。 我是琅琊公关执行创意总监李笑笑。昨天我以一个别开生面的方法，让青阳的名字以最快的速度为众人所知。今天的一段探戈舞也是向各界朋友展现青阳与琅琊的紧密合作关系。探戈这种双人舞是需要舞者之间绝对彼此信任的。虽然我是第一次和我的舞伴见面，但是我相信我的选择。 这就是我的态度，也是青阳对合作伙伴的态度。正因为有这样的态度，青阳的面试才会有如此好的效果。刚才跳舞的时候，我闪过一个念头：2个人的距离这么近，如果对方有头皮屑，肯定是会被看到的。所以，青阳去屑洗发水一定能秀出你的完美。我建议，等产品正式投放到市场的时候，我们大家都使用青阳。 请问你把涂鸦这种方式放到各公司的产品品牌上合适吗？这属于我们的公关策略，突破创新，为客户寻找最时尚的表现元素，是我们应该也是必须做的。因为我们的客户给了我们很大的支持。可是据传闻，之前你们并没有安排这一环节。制造意外是我们最重要的公关策略。为什么在拍到的照片中，连琅琊公司自己的人都大惊失色？ 严守秘密是公关策略的中心。李总监，你为什么句句话都是公关策略？因为你们问的每一个问题，恰好都属于我们的宣传策略呀。满口的公关策略，学得挺快嘛。这还不是你教的？我真觉得你这个跳探戈舞的创意特别好。 特别前卫，台下的反应都很强烈呢。其实都是拜你所赐，我的灵感来源于你和卓源在大堂跳舞。我和卓源跳舞？对，就是你第一次来琅琊那天，我在监控室里看见的。竟然都被你看到了，我觉得那天发生了特别多奇妙的事儿，像做梦一样。你说呢？ 雷川的09年轻化公关目标应该是巩固原有消费者，加深他们对品牌的认知度，而不是再加大14%的销售额度。所以，我们设计的文案主题也是指向这个目标，介绍一位陌生的朋友。那如果你是品牌的老总的话，你会满足于巩固原有消费者吗？我就不会。我会。 雷川现在面临的是对立品牌不断的扩张，如果我们现在加大销售额度是非常危险的。我觉得我们应该先和他们公司进行销售额度的沟通。你试想一下，如果我们现在手中有1碗饭，你应该是先保住自己的饭呢，还是先抢别人的？如果你再这样想问题的话，那你的饭碗会被别人抢走。琅琊公关的传统就是扩张，这是一个军人创立的公司，它的宗旨就是永远进攻。
什么时候新方案？明天下午。明天上午。好。宝贝儿，我们搬新家了，来看看，宽敞明亮吧？ Cherry， Cherry， 叫我叫吕笑笑。这是您的身份识别卡，这上面您的名字就是 Cherry。我不需要什么卡来识别我的身份。凭这张卡可以进出大门，可以进入公司的核心资料库。只有您和总经理的身份识别卡才有这个权限。 当然，您还可以凭这张卡免费享用8层的 VIP 餐厅、5层的 SPA 中心和6层的健身中心，走高管专用通道，乘坐高管专用电梯。但是，这一切都是 Cherry 的。要是丢了怎么办啊？啊 ，Julia， 朱总，曾经是，但现在执行创意总监是你。丽丽，你先出去一下，我有话跟 Cherry 讲。 好，我在外面等您，随时叫我。啊，看我，丽丽回来。从今天开始，你只能听 Cherry 一个人的吩咐。你现在是 Cherry 的丽丽。是。对不起 ，Cherry。出去吧。 按理这个职位是男人的，但是琅琊公关的传统是创意部只能是女性，所以我们都成了幸运儿。但是那些男人的习惯却被我们这些女人保留了。比如办公室里面有酒柜，还有古巴雪茄，即使你不抽，丽丽每个月还是会帮你换个新的。这些都是谁定的呀？公司的始创人。 琅琊公关是在1946年纽约成立的，2年之后上市。公司的始创人是2位从欧洲战场上回来的军官，老前辈留下的传统可多了，慢慢你就会知道，不管合理不合理，传统就是传统，所以喝酒是必须的。如果对方干了，你也必须干，传统。 布置成这样啊！怎么了？哦，你可以按照自己的意愿把办公室布置成任何风格的。以前的风格我很不喜欢。那你喜欢那种风格吗？以我的性格，一定会先把这张画拿掉。 这是美国总部赠送的。那你要喜欢，我就送给你。你要这样开的。这是我的密码，以后的你可以自己设。 这些是我今天想移交给你的文件，琅琊公关创意部最核心的资料都在这里。有些客户已经和我们合作了几10年，为了维护这种长期战略合作关系，我们也和竞争对手战斗了几10年。这是美国的滴滴品牌，这是法国的 MC 品牌，每个品牌都有自己的公关策略，也有自己的风格，不会随便改变，这也是他们的传统。 虽然每个客户都有专门负责的品牌总监为他们服务，但是作为执行创意总监，你必须对自己每一个案子都一清二楚。老实说啊，管理这些创意总监比做公关创意更难，因为他们每一个人都想
砸到你的头上，你只要说错一句话，他们就会把你给吃了。这些美女可不好对付啊！下午还有个见面会，小心。我要移交的可都移交完了，所有的苦难可都落到你头上了。那你去哪儿啊？明天去夏威夷度假。这是我种的，拿走总可以了吧？再见了，拜拜，小心下午的见面会哦。还有 Sherry 的名字是我挑的，不错吧？Cherry， 给您定做的衣服好了，您要不要试一下？不用了。还有，我不叫拆瑞，我叫吕笑笑，你可以叫我笑笑，吕笑笑，就是不可以叫我拆瑞。那我叫他们给您送到公寓去。公寓？你又不认识我家。是公司给您租的公寓 ，Cherry。这张卡给我拿回去，这不是我的，这是那个叫拆瑞的。见面会马上开始了，我在外面等您。Cherry， 我们可以去开会了。好吧。From the East Coast to the West Coast, freight trains are coming. It's running all night long. Oh, yeah. Running all night long. 这就是我们创意部的会议室。All night long. Oh, yeah. Oh, yeah. 肚子痛找医生啊！我就想在你这儿待会儿。你？谁啊？我吗？干嘛呢？找我？这儿除了你，我没人可以说话。开什么玩笑？因为没一个下属都可以陪你说上一整天的话，你不叫他们走，谁敢走啊？你是总监，总是在监督着。我害怕，我根本就干不了，我连个名字都搞不定。他们给我起名叫拆蕊，我不喜欢，可没用，没人管我，没人理我。你干嘛老爱抓着我手指头呢？啊，我又不是钱。
谁抓你手指了？我怎么老抓你手指了？我什么时候老抓你手指了？我抓你手指头怎么了？你昨天抓我手指抓了一整个晚上，搞得我今天手还在抽筋呢。什么？是，昨天你就冲进来，在我床上一倒头就睡了。我好心喊你，结果你就抓住我2个手指头都不肯放。不说。啊，算了。害怕什么呢？不就个英文名字吗？连我卓大爷也有啊。独一无二。我用了卓园里面的园。大家呢，要么就叫我苑，要么就叫我卓大爷。谁起的？自己起的吧？正是，yuan，人民币的英文名字，我最喜欢的东西，叫我就跟叫钱一样。啊，你来这儿找我就代表你认输了是吧？我赢了，我已经留在琅琊公关了。就算来也待不下去，你回去自己2个嘴巴笑吧。我就想在这儿待会儿。认赌服输。茱莉亚可从来没有让我们等过这么久。再过5分钟，人不来我就走。陶渊听了一个清洁工的话。我又没逼你。是啊是啊，你上班时间跳舞，偷吃大糖水果，还不懂礼貌，自以为是。那是谁昨天晚上说，就听你的，就相信你的，人不犯错就不可爱，啊？走走，开回去。走，开回去。哎，你如果不去镇住他们，就会是琅琊公关有史以来寿命最短的超级总监，就永远不会知道谁是上帝之手，这只手要你做什么，为什么。走，开回去。哦，你就回家喝，把你的头塞在胳肢窝下面，像鸡打盹一样。咕咕咕咕咕，我要回家，咕咕咕咕。好了，我去拿下他们。我也是美女。这就对了，你是硕士、高材生、公共关系毕业，还拿了一堆奖，所以你胸部小一点，但你自我感觉良好，拿下他们。我天生丽质，才貌双全。Go。来了，各位好，大家好。我从远处走来，看见一群美女坐在这里面，就迫不及待的想加入进来。说真的，我还不认识大家，所以我希望各位先能做一个自我介绍。那从我开始，我叫吕笑笑，双口吕，微笑的笑，2个嘴巴笑。我希望我笑，你也笑。好，从这边开始。那就从愿意开始来的先开始吧。我觉得我很像我的小学班主任，他第1天来也是第1次上班。没有一个孩子愿意跟他说话。我没有什么需要隐瞒的，我比各位年小一点儿，在座的每一位都比我资历深。
我说，我。 Cherry， 欢迎你。你不要误会，刚才是我们这里的传统。我是 Vivian。Vivian， 谢谢。哎，欢迎你，谢谢。谢谢。谢谢。 我是流程部总监瑞，欢迎你。瑞，谢谢你。Cheryl， 欢迎你 ，Cherry。礼物，在我们这里，礼物是互相赠送的。啊？你怎么早不告诉我？我以为我们会比其他人亲近一点点。 大家，我没有为你们准备礼物，因为我是新丁嘛。Cherry， 这是你订的礼物。啊？哎，请大家过来拿一下礼物吧。哎，有礼物哎，我们去看。是我订的货。是的。谢谢。 谢谢。真好，谢谢。谢谢。谢谢。真好，谢谢。又是这个图案。送货的人呢？ 送货的人把礼物送到大厅，保安不让他上来，我就帮你取过来了。请问一下，送这个快递的人呢？送快递的人刚走来。那边吗？对，这边呢。 喂，干嘛？认吹沙啊？我没有准备礼物，但不知道是谁送来了。上帝之手。